哎，你好，你定做的这个浅见的那个语音的模组我已经做好了。那我用这个小盒子装，就电路都在里面。哦，那这边有一个变压器的插孔，一样有一个变压器会给你。然后变压器插孔我已经插好了。那白线就是按键的部分，总共有八对，总共16条线。那一个孔就2条线嘛。哦，那我现在先试一边就好了。啊，这黑线这一组就是接喇叭。我黑线这一组，我这边帮你接一个这个喇叭的这个插头，好啊，你自己再把它剪掉啊，然后这2条线去接你的，你说你电话那边有喇叭，你就接你的电话那边的喇叭啊。我现在是要试给你看，所以我就接一个我自己的这个外接喇叭，那就是用我接这个头的目的就是要测试，就是要接外接喇叭了。那喇叭现在也接好了，那现在我先拿这边的4组，就八条线，这边的4组我已经试过了。那现在试这边，哦，你拿这个1条线，然后跟这边的短路。指挥塔前管1号鱼雷管已备变至外门开启位置，备变发射，发射倒数计时，5、4、3、2、1，发射。好，那换另外一条。指挥塔声纳室方位2、3拐接触水中爆炸声，研判鱼雷命中敌目标。再来另外一个。指挥塔观听预于 Tango 1253分，目标在本舰方位246，距离7600码时对目标实施攻击，碰炸点方位2、3拐，距离5700码。声纳持续对敌目标实施追瞄，前管备变发射1号鱼雷管。好，就这样子。这边这个一个孔就是2条线，它就是一对，这样一对一对，这边4个。然后这边也4个，总共八对，就16条线。啊，黑色这一条就是接喇叭的，就是接这个喇叭，啊，你只要把这个线剪掉，就我现在是接我自己的这个拔起来，这个就是喇叭就拿掉了。啊，你把这个剪掉，这2条剪掉，就是这两条线就去接你自己的喇叭，这样就 OK 了。哦，好。